啊，如果你不是住在化学工厂的隔壁，那么你可能从哪里得到最多的毒素？你自己的牙齿。牙齿这个要叫大家非常非常留意这个问题，我把它留到最后，为什么？因为它最严重。这个早期啊，尤其是我那个年代，30-40年前，都是补这个什么汞，里面都含汞。啊，补牙这里面都含汞。我告诉你，牙医啊，不是什么好的行业。牙医啊，氟氯溴碘，化学里面最重要的那些毒素，全部都让牙医用光。有没有？补汞，铂是标准致癌物，是啊。尤其是跟年轻男孩子的骨肉癌有关系。氟氯溴碘全部都被牙医用过，用来杀菌，用来做。啊，牙科的问题非常小心，它如影随形，因为就在你自己的口腔里面。啊，美国现在有非常多的研究报告，直接指向牙齿的问题，跟心血管疾病、跟自体免疫的问题有没有？我今天讲了很多红斑性狼疮、僵直性脊椎炎，像多发性硬化症这个渐冻人都跟牙齿的毒素有关系。除了汞银以外，另外一个叫做什么？根管治疗，就是所谓的抽神经，有没有？牙齿，请你好好的把它保养好，糖少吃一点啊，刷牙勤快一点，最好去买一台冲牙机啊，刷完牙就冲一冲啊，比那个牙线更有效。不要让牙齿蛀掉，蛀到一个程度，痛到不行的时候，医生就建议怎么样？抽神经，不要抽。当然最好把牙齿保养，就不要去抽啊。但是如果真的不得已拔掉，真的就拔掉，不要抽神经。为什么？当你把神经跟血管抽掉的时候，这里我们这个叫根管，这个就有一个空间啊。你把神经跟血管抽掉了之后，你同时拿掉这一颗牙齿的免疫系统。好，你拿掉它的免疫系统呢？这个部位啊，绝对是不能避免的呈现慢性发炎，有些严重的还会整个脓肿，但是你都没有感觉，为什么？没有神经啊，怎么会有感觉？没有免疫系统啊，所以越来越糟糕，越不知道。所以呢，这颗牙齿无可避免就会变黑。久了之后呢，这里躲了很多的厌氧菌，1年、2年、3年，不知道多久，躲了一大堆的厌氧菌这些厌氧菌的代谢产物我所谓厌氧菌代谢产物，就是厌氧菌分解出来的东西全部都是致癌物质，而且毒死人不偿命。举例来讲，这个黄曲毒素，它是不是霉菌的代谢产物？它是霉菌的代谢产物。消毒有没有用？没有，你怎么把它排掉？消毒没有用，消毒只能杀菌，但是它这个毒素是去不掉的。所以说，国外有很多案例有关于这个厌氧菌厌氧菌所产生的外代谢产物它在你口腔形成之后，会堆积在哪里？你知道吗？随着血液循环，堆积在你冠状动脉。你知道当一个人被毒蛇咬到的时候，身体如何回应？身体怎么样回应毒蛇的毒素？你会血管会收缩，你的神经会传导，然后血管会收缩。为什么会收缩？因为避免毒素进入到哪里？心脏。但是当你堆积在冠状动脉的毒素久了，堆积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你就像被毒蛇咬到一样。它发作起来就是什么？心肌梗塞、急性心脏病，懂了吗？
所以国外啊，尤其是 Levy 的资料，就 Dr. Levy 刚刚在讲那个维生素 C 剂量，你可以上网去看他的资料，他是一个心脏科权威啊，他有多少病患就是因为牙齿的问题导致心脏疾病，最严重的是根管治疗，因为美国做了很多的根管治疗啊，那我们现在都是在 harvest 在好像在收割一样，收割各式各样的疾病，什么疾病？心血管疾病、心肌梗塞、癌症，啊，反正看你基因的缺陷在哪里，它就表现。啊，有些人糖尿病，有些人癌症，有些人自体免疫的问题，就一个一个出来，都跟这个有关系。你刚刚那位小姐，要不要来分享一下？哎，这个是我上个礼拜辅导了一个，来，你上个礼拜我跟你讲什么？你再讲一遍。大家好，因为我很年轻的时候就发现我有高血压的症状，那我一直去找寻我为什么会高血压，甚至我没有家族史，而且我注重养生，包括什么生活的压力啦什么啦，其实我都觉得我都找不到原因，而且我很保养身体，然后我有高血压，甚至高到180，然后人还是很正常，然后没有什么高血压的症状，但是唯一的症状就是胸闷。然后我看了中医西医，包括一些那种我觉得好像会不会去打流一门哈，我都去找过了，很多。然后呢，我一直找不到原因。然后就是在上个礼拜我遇到老师呢，他只跟我讲了3分钟的话，他马上呢讲出了我的致命点，原来就是因为我在20几岁的时候我就补牙了，然后我的牙齿里面至少有7至8颗的那个补银粉，然后我等于说我的高血压症状其实是慢性的中毒，然后呢，当我知道这个情况的时候，我马上立刻就是想要去把我的银粉挖掉，对我真的，但是呢，我挖掉了这1个礼拜以来呢，然后再配合一下那个老师教导我的那个西的疗法，我觉得我这几年来的那种胸闷症状完全解除了。我这个礼拜我真的觉得我好舒服我都没有胸闷的症状。然后包括我很喜欢喝咖啡，然后我喝完咖啡一定会很不舒服，至少半个小时。但是我觉得我尤其是这几天我喝咖啡的情况呢，完全都没有那种胸闷。那我真的很感谢老师，真的。然后当然我知道我可能体内还是有毒素，所以我还是最近会立即的排毒。谢谢。你没有说谢老师3分钟以后跟你讲什么？跟你说，老师说，如果我去把牙齿挖掉，如果说是牙齿挖掉，不是把汞银挖掉，如果说血压没有降下来的话，他会帮我付那个挖银粉的钱。对。我告诉你啊，像他这种 case， 他这种 case 这么年轻，没有这个疾病的这种，比如说我们一般人都是血管老化啊，还是慢性病啊，胆固醇、三酸甘油酯过高导致这个高血压。像他这个异常血压的高然后胸闷，为什么？因为这些汞就是伤到心脏所以它血管会收缩，造成高血压造成胸闷，甚至严重一点会心绞痛。所以等到你老的时候呢，你可能会心肌梗塞、心脏病，你都搞不出原因，就是这个东西。所以上个礼拜他也很 lucky 他说老师，我这看遍中医西医都没有用。我说对啊，因为他们都不知道问题在哪里。问题就是你是慢性汞中毒，为什么？从你牙齿7颗嘛，7颗不过我们这个小朋友很积极已经去挖掉，7颗全部处理掉啊。对啊，因为我很害怕。哇！终于知道我的身体。那你不会觉得牙齿发软不能吃饭吗？对啊，这几天是。这几天我告诉你要积极的补充维他命 C 因为你在把这个东西挖掉的同时你当然你要第一你要找
会的人做，他要有特殊的设备。我现在马上给你看另外一个这个影片就是说你牙齿，它这个是从身上拔下来的，里面有汞银的充填物透过这个特殊的摄影来你看透过这个特殊的摄影每次你做了摩擦，你每次咬合的时候是摩擦到，它就会释出汞蒸气，有没有？就看得到很明显它会释出汞蒸气，你把它摩擦一下。那如果你用电钻钻它的时候，它会释出更多。所以这个黑色的部分就是汞蒸气。所以这个用电钻钻过，它会释出更多。所以你在除汞银我忘了跟他讲，你要找对的人做，还好他们去找。可是一次挖汽车也是太积极了我不太建议你们一次挖掉汽车慢慢的一次2颗分几次把它挖掉，因为你总是要留几颗牙齿咀嚼的时候要用因为一次挖掉汽车，你可能大概几天都要吃流质的食物，因为牙齿没办法咬。但是他很积极啦，不管如何他已经挖掉了。那现在他能做的就是积极的补充维他命 C 跟螺旋藻。螺旋藻会把这个汞银的毒素螯合出去。钙镁、维生素 C， 尤其是维生素 C 很重要。像国外Dr. Levy 在处理这样子的问题，他的建议是把牙齿挖掉的同时，这个汞银挖掉的同时做维生素 C 的静脉注射。但是我目前牙医诊所还没有人这样做，因为他说你在把汞银挖掉的同时，你用电钻钻的时候呢，汞银挥发出来很多连牙医自己都会中毒那这时候他要有特殊的设备，他就要有抽真空的设备把那些银粉汞蒸气什么抽掉，然后尽量把你牙齿里面、口腔里面一定会有跑出来的，可能会被你跑到身体里面去的你要赶快把它螯合出来。你既然那么积极，已经把它挖掉了。我那时候还跟他讲，早上做，下午就会改善。对，真的是这样。你这种东西留在你身上，就是一直会感染，这一辈子都感染。而且你更老的时候，你会发展出，我不知道你基因缺陷在哪里，你会发展出更严重的疾病，最有可能是心肌梗塞。而且你会找不出原因，说，我也没有过胖我也没有3酸甘油酯胆固醇过高我也没有这个动脉粥状硬化，为什么会心肌梗塞？你会找不出原因。装支架也没用，问题在狗。我就说过，当你被毒蛇咬到的时候，你身体怎么回应？收缩血管，血管一收缩，第一血压升高，第二怎么样 ？vagina 就是心绞痛，严重的就是。你问每一个牙医，你说你们的教科书里面有没有教口腔里面的毒素堆积在哪里？他会回答你冠状动脉，心脏的冠状动脉，非常小心这些问题汞银根管治疗，早一点处理掉，会多活几年，会避免掉这些慢性疾病。我告诉你，基因缺陷在哪里，问题就从哪里爆。身上每个人难免都有疾病的基因，但是如果你有好的营养条件，它不见得要表现出来。但是当你有毒素的压力的时候，这些坏的基因全部表现出来，你就得各式各样的疾病。10个人有根管治疗，可能2个人有癌症，2个人有糖尿，2个人高血压，2个人心脏病。反正就看你基因的缺陷在哪里。像他就是一个很典型的 case， 所以他说10年来不胸闷，是奇迹10年来一直都胸闷，中西医都看不好，跟我刚刚讲的维他命 B3缺乏症一样，你怎么看医生你都不会好。所以自己的问题自己学着解决，癌症没有那么困难，真的。所有在座的人你都不用担心癌症，就算你得了，我保证你会死得比别人好看，而且会让你活到不耐烦为止。如果你好好的学习这些常识，真的因为这些都是医生没有办法处理，因为他们的教导不是这样，没有办法替你处理这些问题。所以你自己要留意各式各样的问题都有解决的方法。